据台媒消息，贾静雯和修杰楷的爱女布布有双圆滚滚的大眼，加上甜甜的笑容，让她出生后受到不少关注，近来更参加真人秀成为最小网红。近日，贾静雯为了让妈妈感受幸福，以布布想和外婆拍摄全家福为由，带着妈妈和爱女到婚纱店挑婚纱。只见她穿上白色蕾丝婚纱，一弯腰，傲人上围，藏不住难掩性感的魅力。而布布穿上蓝色礼服，睁着大眼四处看，模样呆萌可爱，两人化身大小公主，美呆全场，再次惊艳大家。素来孝顺出名的贾静雯希望妈妈能感受女人一辈子最美的时刻，常提议她穿婚纱，不过呢都被拒绝了。这次她终于以布布为由带妈妈来美一次，让贾妈也感动说，只要女儿幸福就是她最大的幸福，